吃点饭饭好不好？不想吃哦。是白迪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雅，来自老挝。今天呢还是在医院里，住了两个晚上了。我儿子呢，他现在也是算好些了，因为昨天呢是一直打那个吊针的。昨天晚上呢，是他人是也算是最难受的，是一直不舒服。有发烧，就是那个温度的，一下就提到38度左右，然后就下来，就是反复烧，是这样的。昨天晚上呢，我跟我婆婆是没有睡觉的，就是一直晃着看我儿子，他的那个体温是有提到38点多的，就医生呢只能让他多喝水，然后给他。把身上擦，然后如果再搞到39度，不，38度，哎，对，如果再不下的话，就给他吃那个药，那个叫退烧药吧，对，他只能吃那个，然后还有给他打那个吊针的。我昨天看他是真的非常心疼，也是他算是最难受的，是。看他是真的我看到心头很不舒服的，我真的没想到这个病真的，如果我们大人如果得到这个病的话，我们还是受得了，但是他是小孩。昨天晚上是一直打吊针，打到打完然后就休息，然后就休息然后再打。今天早上到下午呢也是一样的，非常，我看我都黑眼圈都搞成这样了，因为我也算在到这边来也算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。我大嫂说别想太多了，我们这边的季节都是这样，以后呢你就要注意就行了。还有呢就是也有很多粉丝担心，想跟他说，大家说是真的非常感谢大家。孩子住院真的非常累，非常累，很心疼，然后孩子不舒服呢看更难受，真的。舒服些没有？肚肚还疼吗？肚子还疼不疼？不疼啦。你吃饭饭不？吃点饭饭好不好？不想吃哦。那你不吃饭的话要累啊，要吃点嘛，好不好？吃点好不好？等你饿你告诉妈妈哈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你就睡吧，睡吧，闭上眼睛，闭上眼睛哈。จีนลูกเด้อจีนไม่พอเด้อโน่ยไหมยังจังหน้าเด้อให้เบิ้งแน่อุดฮันเศร้าไปถ้าขายพวกขู่แค้นอยู่หลายเรื่องมาแรกเด้อที่เขาขายยังแน่นะยังไม่จะเอาหวยมากินหยกหวยมากินหาหมูดอกขั้นไฮจูหอยห่อขั้นสีบะไฮจูตู่说我们土也不算哈，因为是真的很少住院的，然后用这些那个什么床啊，嘛，配户床，扫码什么，重复下单支付押金，哦，支付押金，对。现在在这里住院，我们的一个困难的是这个。昨天婆婆也是扫过了，也睡过了。今天我腿快，不，你这样睡吧。想让我腿快，真的嘞，真的我腿快吗？看腿了，腿快腿了，重新敷敷面。手机有没电哦？开锁成功，用完上锁时请扫码汇款，请握
成功了，你还要退干什么？直接把他拉了来嘛。拉杆拉杆你也是。来。哦，这点可成功了。哈哈。不走。是不是细菌啊？是不是？啊，以后要不要？要勤洗手，出门进门要洗手，洗不能乱摸东西。你看很多细菌，看见没有？听到没有？走。到出来走一下，走一下都还行。好了。三天，三天给你吃锅。今天是第三天了，今天是准备出院，好就好。三天了啊，终于好了。在平台上的。嗯。嗯。我们住院一共是三天的，今天呢是准备出院了。我儿子呢是好多了，再回去真的保养，就是注意吃点不好，就是不干净的那种东西。哈哈，现在回去了哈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现在回去了哈。没回。